你就知道玩游戏，你还爱不爱我了？哎呀，听我说，宝贝儿，玩游戏的男人好啊，他都不出去换点酒地呀、啊。我总还得谢谢你吧。哎，那倒。听我说，谢谢你，温暖了四季。谢谢你。行。我再最后问你一遍，王者荣耀和我，你选哪个？这还用问吗？哎呀，别生气，你等我打完这把排位的啊。那你还得打多久啊？哎呀，也就打个3天3夜。啊！哎呀，没打完呢。行，我看是我真给你脸了，分手就分手。就分手吧，别想了，这世界有很多。哎呀，别生气呀、啊，不行做朋友呗。做朋友？你哪根筋搭错了吧？你现在能想着和前女友做朋友？你永远是我的宝贝，宝贝宝贝。不是什么宝贝啊，你怎么也没完没了啊？你别听他乱放，你现在可不是我的宝贝了。哦、哎，小恋雨已经在5分钟前为我匹配到新宝贝了，我和他半个小时之后约在咖啡店见面。哎，不是，这才几分钟啊，我就变成前任了是吗？滚，赶紧滚！得嘞。朋友再见，好朋友再见，好朋友再见吧，再见吧。兄弟，这大中午的电话都让你打死机了，你要干啥呀？我失恋了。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，你可以找到。就这么跟你说吧，你嫂子又跟人跑，你说惨不惨吧？终于你做了别人的小三。哎，我李红，你故意的啊你？不是你这一年分108回手，那宋江梁山招敌好汉也没有你这速度啊！我这回彻底想好了，彻底跟他分了。你不想他了？不想了。别告诉他，我还想他。别想放屁！不是兄弟，那两条腿的蛤蟆不好找，那三条腿的女……啊！你说我十言十语对的，你再瞅瞅他，他把我当什么了呀？潘冬雨，你不是男人呐！行了，别难过了啊！没事，我想开了，他不值得我难过。对你这么想就对了嘛，你得开心快乐，净自由。对，快乐！哎，快乐，快乐就完事了，快乐。妈呀！关键时候还得我兄弟靠谱啊！那你看看咱俩啥关系？菊花残满地上，你的笑容。哎呦，这太惨，这可不行啊！花落人断肠。那悲歌总会在梦中清醒，诉说一点爱上过的往事。那看似满不在乎，转过身体，是风干泪眼后萧瑟的。分手吧、啊、怎么了呀宝，我说我饿了，你给我拿个地球仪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只你是说我胖像个球是吗？圆圆的脑袋，大大耳朵，分手又分手。别生气，我的意思是不管你想去哪儿吃我都带你去。这上面也没有路啊。有路啊。那是什么路啊？朱丽头怪你跟我有仇啊、亲爱的别生气。行，不吃饭也行，我说我要做美容，你算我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还是个同款，你的意思是嫌我丑呗？不，我当然不丑吧。快爱呀能走别吧，不是那头快你能别放了不？你是不是故意找他来气我的？不可能，我跟他都不认识啊。真的？真的兄弟抱地下，受伤的心。
行，兄弟是吧？真不是，这都是误会，啊、这事怪我，怪我。别怪我，怪我，怪我。都怪我。绿头怪，你是不是看上我了？想什么呢？人绿头怪有女朋友。还说你们不认识，你自己待着吧。哎，你去哪儿？我送你。你送我什么？我送你离开，请你知道。行，分手吧。他是谁？啊？谁呀？为什么昨天有人看到你跟一个女的在逛街？哦，他是。思念是爱着的人啊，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你是不是要跟别人结婚啊？什么话？你是什么话？这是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。问你干啥呀？我是个异性自己。用我给你随礼吗？哎呀，什么呀，人家那是我同事，这不是马上过生日了，人帮我挑礼物来着。怎么的？我还得谢谢你呗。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我谢谢你。哎，不用不用，哎，别生气。就算你去逛街，那你一晚上都不回来，什么意思啊？我那是那一夜你没有拒绝我，那一夜我伤害你。我昨晚上熬夜加班，人家是白天帮我挑的礼物，然后我为了感谢人家请人吃的饭，然后我就回公司加班去了。你记得还挺清晰呗。哦，什么清晰不清晰啊？What？ 哎呦我的妈！你什么意思啊？分手吧。哎哎，你这什么话？你这是女鬼。这个给你。哈哈，谢谢啊。分手应该听谁的话。你这个渣男，那天晚上我喝醉了，你对我做什么了？我是啥也没干呢。那你做什么了？你总得详细的跟我说吧。就晚上我给你送回家嘛，然后给你抱上楼，然后你就。哎，绿头怪，你是不是搞事呢？然后呢？然后你上楼又作又闹的，自己把衣服偷偷脱完了之后，我就。哎，绿头怪你。你是不是我？你别听他乱放，之后你就睡着了。那我睡着以后呢？你睡着之后，我就给你盖被子，然后我就。后来呢？你就后来你就睡着了，然后我就下楼了。之后你吐一地，你嘴里还喊什么？不要！你看吧，你还是对我做了什么？哎呀，你别听他说的，我发誓，我要骗你，我是你儿子。儿子，我是你爸爸。坐下。算了，你以后都别再来找我了。绿头怪，就是因为你。嗯，这是啥呀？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。哎，你跑了。你可以找到更好的。